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尽未曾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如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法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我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骨刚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眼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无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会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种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能竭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息，两孤金环伶俐俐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
如来宝藏清踪迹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壁逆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生皆信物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其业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筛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。潮汐寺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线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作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这个字什么念？旃檀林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
纵随后，山岁变冷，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法人没人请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珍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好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绝须行，多年妄作妄作风尘客。众姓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无痴，亦无碍，空虚纸上生死解。直指回月忘师公，跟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急欲以往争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敛终不坏。永失犯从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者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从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扮银纱，颇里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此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脆身会逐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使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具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以参考西贝塔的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饮3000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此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陈赵金朝明，鸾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愿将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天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恳辞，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师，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佛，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月萨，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争求止战争息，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世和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祈调求风雨顺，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世道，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格昭格采纳。采纳。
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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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慈悲，晚上后学导读到这边，感谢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天贤，感谢美存讲师慈悲，感恩，各位前贤晚安，拜拜，谢谢今晚前贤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哦，感恩哦，感恩陈老板很优秀啊，感恩啊，感恩啊，经理慈悲，感恩徐讲师，感恩姜老师啊，感恩啊，曾组长晚安，各位前贤晚安，周前贤晚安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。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洪太太晚安，贤们晚安哦。